光看这一题，它物体哈，它原来的速度是五公尺每秒向西啊，经过五秒以后，速度变成五公尺每秒向东。若物体视作等加速度运动，则物体的加速度为何？哦，如果等加速度运动的话，那么瞬时加速度就等于平均加速度了，就等于速度变化啊除以时间嘛。哦，速度变化的话，末速是五，初速是负五了，啊，经过五秒，所以是两公尺每秒每秒。所以这一题答案应该它是往东了，应该选 A， 两公尺每秒每秒向东。